你啊！在这吧。上回我在你那买的，你不知道，你给我扔那大块、啊。那我今天再给你留点。三哥，那不用。你弄弄啥还好干啥？啊？你弄弄啥还好？妈，赶四辆集，赶掉档了。哎呀妈呀，这咋这后边？上海卖十二，这卖不那么多钱。大骨的多少钱？大骨的13，上海卖14。过来了这有几年不过来了？再赔52块钱。再赔多少？我再赔50块钱。这是好图吗？这咋？是好的。这岂不是大图？多少钱？你看看这妈妈比我都小，哈哈。这样的大骨子，那还了得了？啥那玩意儿？还是我给你脱了比比啊？这是大骨子。好，比不比他比我妈妈大？哎，我的肉不多呢。来了，给你。这肉好，上回我在摊上买的。这个肉好，你吃吧。这家好，尤其上这地方来，你说我能有虚假吗？我买肉了。我在家呀。排骨有驴肉了吗？什么？我跟你说，没人要呢。没人要。我说排骨要肉。你啥要肉？要排还给转账。排骨多少钱？排骨10。不是我排骨可不差钱。你就带着排骨腰吧。带着排骨吧腰。不吃肉。带着排骨腰。这肉咋腰？带着排骨。这有肉吗？那排骨都要没有啊？还谈要嘞？没有啊。这一块你都要了？就是那个排骨是肉啊。排骨啊，那我用那些肉，这就得了。我说要后秋，这后秋咋过个事儿？这些不都是后秋吗？这是后秋。后秋多少钱？哎呀，10块。哎呀，这啥玩意儿？要肉，他不要排骨啊，我要排骨。这是肉，好肉。嗯，来，要这排骨拿下来。要碗料。你要肉，肉10块钱底下啊，中午没事。我小子给我掏钱了，这肉不多呢，我看体重这个。好，你弄着。你要觉得肉少，不管是来，我把这肉都提的都给你，要不？这些都要。要这一块的。中啊，我不骗你。这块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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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给你嘎开吧。哎，那些而且少多少啊？嗯。哎呀，这块肉他买的就。给你放回家烧点吃。啊，那花肉多好，这些他每天就不少多少。花肉不少，不少，给我炒。这太棒了，你买多少一两？哎呀，咱那该发包了。这给往俩呢？不是，人家往俩都吃肉呢，人家往那孩子都是吗？哎呀，那块肉就放，都搁那是。那个高速广场摆。这太棒了。还有两大担子，这两天他就要让我买那个。我说我就说买头杀猪那个脖子上。你煮这肉。哎呀，这肉多好。有肉啊，这就不少，不要红烧的，我们可不少了，不行，现在你这小子，我你这说不干，哎呀，又来了，我赶4两了，哎呀，赶4两急了，没他妈卖了，哎呀，而且又这肉又好大了，哎呀，看谁能吃比肉快大了，这肉五方的，多少钱？10块，看看还是贵，要胖点。这没有了，再想再陪这胖猪没了。看看这还有几条胖。上山海，你给我杀那个猪，咋都这么厚。你要这些东西，这好干啥？再加块肉。哎呦妈呀！你没有瘦肉，你别，你先给我游泳。你这，你先给我游泳。哪能让你拿一个后球？你可不要拿这个。我后边给你掏钱。嗯，10呗。肉好了，340。少，来400的，来400块钱的，等会儿收着啊，等会儿收着啊，多少钱？10块。没敢收着。哎呀，这人真好，就不用要了，就这些。我那不中，那不够呢。看多少是吧？416或410，6块钱不要了。我拿口袋，我拿口袋，这眼珠子好使啊。这眼珠好使，这老太太一看是行家。你要是不干，行家一出手，便知有没有。你们可以现在回家炖姜。你在这儿说，嘎块猪肉。你拿410是吧？410。跟他说的，你看看谁们家那个猪还比这胖吗？你那个，现在就回家炖。不等着你，不等我走，你炖熟了，你看是好嘞。还烂乎几种啊？还稀烂乎的。上回我买他的，烂乎是吧？我回来我就搁锅紧一下子，我就给烧了，刚油。吃了不要那些，
杀猪，你杀猪，我不烂，夹他呢，不是不烂，你夹，你夹，忒大，你们净出油啊，你买的是那个薄啊，你别嘎下去。这品味秃噜鼠少多了，那当然是，没有了，净熊化我这个，这黑的，这是黑猪，你放心吃吧，黑猪啊，哎，不骗你，100块钱的，还毛不完事儿，夹它夹它，正常，不是，俺学点饭，我黑猪，黑猪，黑骗你，我说我可不，黑猪，我这不做保安，我可不要，不要，我最烦我这啥的，你烦我，这回还烦我吗？这回你不烦我了吗？走了，100，一百，你夹它吧。我就夹。那不给你嘎开呀？你给我嘎开，小点块，我可不嘎大大大块。真不会你是我自己在嘎。我嘎小小的。啊。我也掏钱，哎，耗油，你切油啥玩意儿？这是里脊条，你咋还成看啊？不错呀，吓死你！现在出鞭子去吧。还一百块钱油，那大油路呢？给我剁骨的，块油，大骨13，块油6块，大骨13，这年头你看了没？就是硬的贵。我走了啊，走吧，可以转了吗？没事，你走吧。他不给我，他不给我转，我就不要了。哪有那好说话呀？那干活钱那些都是。是。人怎么这退的啊？嘎嘎的。啥玩意儿？那剁还有连着的呀？你这那一块块哪儿熟？微信里可剁不了。哎，这活呀，都让我给干砸了。这肉，这肉你回去吃，这要伺候女婿，不带走的。哎呦，125，快都拿上得了，弄一嘎子我咋整啊？你这不可以大口吃吗？是油。回家呢？一般是我。我回家就不回了啊！告诉你一下，不合适，没给他看着。多大小事儿？肉也忒胖了，他不看。这个好，嗯，他这个的，嗯，我边还有点大骨头，这手，买大的排骨，不好买，那个肉那个排骨，那好吃多了，猪大子腿，我媳妇都要胖的，都胖疯了，大的排骨要好吃啊，不好的排骨也不香，这做小的可好点。炒饺子咋样？我炒饺子，这不吃。啥的？啥的？他那不是我不说的吗？胖，都炸的2刀了。炸完了就猪胖，就是猪大。炸完了就是猪腿大，400多。你是上上海买结果，上种田小猪就没有，咋这么黑？小的我也不杀，就我这，反正我人他妈不大，净杀大猪。净杀大猪。111，110，213。这有吃肉的都拿去之后，我咋拿行李去？哎呦，这鸡好肉啊！10块，你要不买你后悔。你记着啊，你们现在就回去炖去，炖完之后你就是说我买少了。你后悔了就对了。现在是142，都拿上吧，看多少。要，现在1块元。中了，280。不要。140，2块钱不要，这疼疼卖吗？这玩意儿不好干是你，还配刀呢，大伯。我家菜刀都省了，吃着。太值了，我挺拉肚子的，吃这一顿。吃一顿，你真不该吃。咱先把话说到这儿，你保证。没肉，这菜这烧的快，那不是。你看着啊。你买完这个肉，你吃一顿，你就知道我买少了，不是要着了。那刚才就太多了。你记着，先把话说到这儿。你不听我的，那就没治了。这肉是少了，这肉是老牛了。这肉挺好。我还打腿呢，腿又打。有，拿皮。皮，还有一个，我只管卖，卖不着了。啥商务吧，我这长得气量不错，可是挺好的，完了关系也挺好，刚刚
要不然谁你要的吗？你们俩一起，我做给你们俩一半，中吗？谁要的？哎呦我的妈呀！我吃那鸡都拿出来够冻的，猪大呀！这家伙炖的臊啊！哎呀！就磨弄两下就快了，快，空样子，稀稀烂烂磨豆腐，对，空样子磨豆腐，那可不是吗？不硬了，但是它挺快的，磨下子蹭下就完事儿。一会儿剁完了，我给你们说个笑话啊，十块，要点吧。我看看，谁呢？谁说话？你俩一半啊？嗯，一半。这边是吧？这边是你买的，我才没看到你。昨天。来，你看我，你带点肥肉，真香呢。你再给我塞肉了吗？好久。太香了，无意中了，没啥不中。小卷儿的，妈咪和我挺大方的，精神看这猪不挣钱，就是不干了。第五块，再给我干二十块，再给我干二十块钱，二斤，这八十，